所以今天厂商其实有出来回应哦，但是否是避重就轻呢？营造厂商呢，他说承认了错在我们，因为施工比较不严谨。聚佳营造说，新竹球场还在验收阶段，施工比较不严谨。但是各位，人在验收阶段没错，但是已经到最后尾声啦，付款比例97%都付出去了，一定是验收完钱才会出去嘛。我们来看一下高鸿安说，市府已经付了11亿7千万，这个97%已经送出去了。他说呢，而且哦，这些一定是市府团队估验完成，也就是说前市长林智坚有点头同意哦。林智坚也说8年来他都亲自监工，那土方到底堆了什么东西，监工有没有尝试去了解前市府为什么让厂商这样子轻易过关呢？说真的，那些土这样子挖下去就有了，我不相信林智坚的团队挖不出来，要么就是根本没有挖嘛。委员你怎么看现在这个案子呢？而且现在韩冰也扯到说，必要的时候，林智坚会被民进党抛弃哦，因为这个案子会闹得很大。林智坚不是已经被抛弃了吗？不是啊，是说要开除党籍。对，我觉得首先林智坚应该很后悔，他在脸书上讲出他亲自监工这个事情，没想到讲完之后，高鸿安随便一挖就挖出一堆东西，什么电线啊，然后鹅卵石超大一颗，比我在海边看到还大颗。而且林智坚讲这个话哦，以后在法院的部分呢，他会因为这件事情让他自己入罪哦。我他这个很麻烦。没有，我相信，因为那时候有去讨论过，林智坚基本上已经把这个法律的问题丢给所谓营造商跟营造厂的了。那他都按照合约精神等等。那他自己有去查验，那是什么意思？说营造商他说我自己，我想林智坚，我想他们民进党讲话都取巧。他说我市长哈，我本身有去现场去看。啊，真正查验单位也不是市长本身自己嘛，责任也不在他身上嘛，所以你都看到民进党只会说好听的话而已。但我要先讲一下哈，这件事情真的最大恶极跟很可恶一件事情是营造厂的一个态度哦。营造厂的跟这个聚佳营造，他在事后面对说这个球场上拿出电线呢，拿出鹅卵石之后，他的董事长怎么说？他说偌大的球场难保不会出现杂物啊。好，我帮刚刚白话文翻译一个比较通俗一点，就好像你走进一家面店，然后吃面的时候突然挖到一只蟑螂，然后老板跟你讲说，哎呀，餐厅哪会不出现蟑螂？一只蟑螂有什么好奇怪？你把它夹掉就好了，面还在，你继续吃嘛。你知道这就是一个我觉得台湾的营造厂或这个民进党政府他指派这些单位哈最不可取的地方，因为他们就是觉得这些事情没什么。他们过去只要把表面的功夫做好，大家看到刚刚回顾的画面，林哲轩在外野扑掉飞扑球的时候，他肩膀不受伤吗？整个草地看起来，远看起来是很绿的，看起来很漂亮哦。那包含蔡英文，刚刚有网友说蔡英文去剪彩嘛，我帮蔡英文讲一下话，蔡英文他不是去完工剪彩，他去开工剪彩，你知道？剪彩完之后才发现，哇，怎么球场要那么多地方要修缮，而且包含整个他的场地要整个挖掉哈。很多人会说，高鸿安这次是不是什么政治操作，为了跟民进党对抗？我跟各位讲，绝对不是。怎么说哈？高鸿安这一次去这个挖这个土之后，他最后冷痛宣布说 ，WBC 在新竹球场不要办。你知道这对高鸿安来说多么大的一个政治压力吗？如果我今天是新竹市市长的话，我看到一个 WBC 的这个世界棒球经典赛能在新竹展开热身赛，是多么光荣的一件事情！所有棒球迷都会涌入新竹市，那新竹市长自然而然会这个雨露均沾，接受这个风光的一个成果。但现在哪一个球员敢来这个棒球场比赛？对啊，没有球员啊！而且大家知不知还记不记得，就是之前那大联盟的这顾问来到新竹球场去场刊的时候，他不有洒水吗？然后做很多事情吗？最后回去他写回来的报告又讲过一件事情哦，他有说哈。这个新竹市的这个球场，它的土不是棒球场的土。他已经点出来了。他其实点出来，他就知道他觉得那个土质是有问题的嘛。所以这也难怪大家回去看刚刚林哲轩飞扑的画面，那个土看起来硬邦邦的，你飞扑下去马上就受伤了。那黄阳明当然他也有在他脸书上去揭露说，这个球场在2年前看起来外面怪野有一些废土啊，还有一些植物啊。我要跟各位讲哈，新竹球场它不是新建的一个球场。它是原地重建的球场，换句话说，它前身本来就是一个棒球场，改装升级就对了，改装升级而已啊，对啊，所以你就说，出现很多奇怪垃圾杂物，哪里来的？你原本棒球场是平的，你原本到顶多好长找高一点，这个我当你在拍这个新的这个经济之国好了，就把草长高一点那就算了。但问题是，这么多的垃圾，请问哪里来的？那会不会是其他地方
这个倒过来的，这样看起来很像嘛。我相信原本新竹旧的新竹球场里面不会有电线，那电线从哪里来？嗯、你告诉我嘛。还有废土、废瓷、废瓷砖、废电线。对，像废瓷砖、废电池，哇，那你当过去球场怎么会有瓷砖？你知道过去新竹市球场虽然它的设备比较老旧，但它比过非常多的球赛，不管是职棒，不管是这个三级的少棒赛，但问题是过去比都没事，只是说这个土稍微硬一点，然后球场有点比较老旧而已。过去都挖不到，都没这问题。就这个时候，你挖到这么多东西，请问这些东西哪里生出来？不会凭空生出来。最后补充一个事情啊、哦，有网友在讲说，绿光公园还有其他地方也有类似可能有废弃物的问题。我要跟各位讲，今天他是一个惯犯，他是一个小偷，不会因为今天偷到这东西被抓到就说哦，我下次不再犯就不偷东西了，绝对有下一次。所以如果今天新竹球场他的土是有额外的请到一些废土的话，相信新竹市很多其他林志坚任内发包工程。都很有可能有类似的问题，所以这希望大家新竹市民包括现在新竹市长去抓一抓看。而且哦，我觉得林志坚这样说很不负责任哎，有功啊、哦，就说林志坚就出来说这个是在我任内完成的，好啊，现在图有问题就推给哎，那都是厂商的问题，验收没有验好、啊。之前呢信誓旦旦哎，我八年来我亲自监工，你看我们新竹现在有一个这么棒的棒球场，结果呢？要不是这一次高虹安选上，我跟你说了，这些土绝对挖不出来的啦，董哥。这棒球场原来是去年要用来替沈慧宏加持的，哦、所以他还没有验收的时候就开始去比赛，那有球员就受伤，总共有四个职棒球员受伤，事情才大条的嘛。那大条大家才开始检验说为什么会搞成这样，因为专业的球员出来讲，我们滑垒下去就受伤了，有一个人甚至要开刀。哦，那这个变成一个轩然大波嘛，那外界才开始去检视说，哇，为什么会有这样？那这一次被高虹安讲出来，他们就说，因为这个我们这个还没有完全验收啊，怎么可以用完全还没验收里面有瑕疵来做批评呢？那你没有完全没有验收，可是钱都付这么多了，这叫做没有完全验收吗？你没有完全验收，你为什么要去比赛呢？对不对？你自己讲的东西就是矛盾嘛，对你有利的就是说。因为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他认为说，基本上我球场的部分这边都铺完成了，嗯，那铺完成了，现在从土里面挖出东西，请问你即使完工以后，那些东西会再挖出来吗？不会嘛。好，因为你现在没有完工，一定是周遭一些比较小的一些东西嘛。好，那我们今天可以看到啊，这些人都是在狡辩啊。那里面啊，最让人家觉得疑惑，其实就是检察官。检察官去年七月就开始，因为那时候媒体在吵。检察官还不是有人去检举哦，他看到报纸报那么多，他们就自己检报去办哦。那有人来问，就说我们已经检报成立专案小组去办了。对，那办现在五个多月了。对啊，啊，高虹安就说有监察院的报告啊，但是监委澄清驳斥啊，然后还说哎、欸，现在没有报告啊，因为十月才立案的嘛，现在都还没有啊。监察院是十月立案，那检察官是去年七月立案，嗯，那其实都没有动作。那、啊、中间都在干嘛？都在鬼混，啊，那就是都在包庇，都在等选举结果嘛。因为那时候不能动，动了以后你随便有个东西，譬如说，如果那时候监察委员去或者检察官去弄出啊，里面有电线，这个报下来，沈慧宏一定输嘛。对，那到时候会不会怪你说，哎、欸，都是你们新竹地检署，好、啊，那所以他们就不办。可是不办也太久了，你知道吗？现在已经不是叫做办案，现在叫做包庇呀、啊。我们要怎么包庇？怎么去掩饰？你看到这种检察官，他们这两天新竹地检署还发出来说，外界不能对我们有质疑啊，我们有在办啊，你办在哪里啊？嗯，你办在高虹安，只要到现场随便一挖就有东西了。请问你检察官为什么不去挖？嗯，检察官有公权力啊。我告诉你，这个就叫做鬼混，叫做包庇。各位千万不要忽略了新竹地检署的这些令人看不起的动作。吴子嘉。被沈慧宏告，三天就收到传票了，新竹地检署。对，然后说你啊，十四号就要来我们这边，他就出庭了。好、啊、不，如果你不出庭，抗传集稽的就要稽提你了。哇，那时候新竹地检署有人质疑说，哇，你沈慧宏去告你的效力就这么好？他说我们平常就是很有效力，我们就照那个程序来，就是很有效力、嗯。你效力在哪里？新竹地检署让人家摇头，你知道吗？这些东西，我告诉你，证据在哪里？
证据就在球场，就开挖就看到了。其实这个对检察官跟调查员，其实比新竹市政府的官员还要简单，因为他们整天就在查这个事情，尤其是这种什么土方的纠纷什么，那个对他们来讲，那个金甲是他们专业的，他只要带一批人下去挖就好了。对啊，你直接怪手去挖起来，是啊，可是没有动啊。两天啦，我讲一个例子啦，韩国瑜的岳父叫李日贵被人家检举啊。检举的人就是黄国昌了，收韩国瑜2019年那时候要选总统嘛，黄国昌说你老丈人了，租了西楼的一块地，上面就有埋废弃物。结果我们的国，因为他租的是国产地嘛，哈，国产署就去开挖，开挖第一天，哦哇，大家风风火火就想说一定有，现在建商都不老实哦，那韩国瑜很多人看他讨厌，就准备去看笑话了。那怎么挖呢？哇，就请了怪手，很容易嘛，全场都拍。你看哇，那些绿营的媒体最兴奋，全程呢，因为现在大家都有手机，有什么都可以直接播啦。哦，然后开始就挖了，挖就找38个点，还找38个点，38个点啊。第一天挖没有，第二天说哦有挖到一个地方有重金属哦，第二天又找了有几个那种什么点。那种点去探采会不会有重金属？因为第一天是要挖有没有废弃物，像高宏安这个就挖到废弃物了哈。那结果说有一个地方有重金属，哇，好兴奋。后来他们哦，韩国瑜老丈人他们这边去看说，那个地方不是我们承租的，那是你们国产署自己的土地，从来没有租出去过，我们也没用过那个地方。那是不是你们国产署自己过去让厂商来这边倒什么重金属吗？到现在不敢说明，我讲的是2019年了，现在已经2023年了。哇，所以这些案子就石沉大海。是，那两天都可以开挖了，随便一个国产署请了几个怪手来就可以开挖，全场录影你也跑不掉。对啊，对不对？你在录，别人也在录，大家都可以来录。在等什么？对啊，啊，为什么？对，那接下来呢？没错，媒体人吴子嘉就说了，新竹地检署可以信任吗？永明姐。你看现在的状况哦，高宏安有没有把证据送出去？一定有嘛，不然谁来办？高宏安把新的证据呢交给新竹地检署，他说：“你这不是请鬼开药单吗？羊入虎口吗？”他说：“一整之前哦，高宏安如果抓不到林智坚贪污的把柄，把林智坚干掉，要怎么救自己？”其实不只是吴子嘉这样想了哦，我觉得很多人呢，大家也不是傻瓜，看到现在民进党哦，他控制这个检调单位办案的那种不合理跟节奏来讲，就会觉得说，那高宏安的那个助理费风波有需要办得那么快吗？风风火火的，然后到现在还是很莫名其妙，那个台南市议会那几个涉嫌贿选那么重大嫌疑的议员，他们呢都10万20万交保。高宏安的这个事情，我觉得就算他里面有什么事情，也是情节清清楚楚，其实也逃不掉。竟然他是给他60万交保。那现在的这个问题哦，为什么大家会更加怀疑新竹地检署？不止刚才董哥讲的说，明明你有很长的时间你都不去办。现在更重要的是，如果背后有政治的思考的话，他们会不会球场的问题被上面的民进党的高层指示不可以办？一直要等到高宏安的那个助理费的案子尘埃落定办下来了以后，他们才能够办。原来是在等这个啊？对，因为从政治的角度来讲，他先把你高宏安弄下来哦，把高宏安让大家外界觉得说你有问题，他们觉得这样子可能可以抵消一点，到时候这个球场的问题。所以这些事情哦，讲实在的。从检调一旦司法不独立，一旦司法也政治化思考的时候，其实真的是非常恐怖的。但是什么人能够制衡呢？我觉得还是舆论啦，还是民众啦，还是大家要非常愤怒的呼声啦。特别是新竹地检署，大家要不要去围他一下？哦，逼他赶快去弄球场啊！这球场的事情这么好查，他还不动吗？可以吗？脑力耗尽，需要睡眠。
睡前三十分钟来包梦梦水，放松心情，舒缓焦虑，帮助睡眠，让你睡得好，精神就好。充饱电再出发，辣气的推荐代码 CPI 567，还有主播出人物 CPI 444。